大哥，鞭炮送不到。今日菜系一锅出，下回你再喊10钱，大哥给你买点红包，轻轻赏，大点声啊！大哥，我不没吃饭呢吗？一会儿吃完饭，你看我出来给你来一嗓子。就你的气质，永远都得差一截，跟哥小点啊！大哥，今儿咋没招我嫂子呢？你嫂子不是浑身疼吗？今天我做饭。哎呦哎，我大哥今儿要露一手，那我可求好了。回来干啥去？你嫂子给屋睡觉呢，你给她整醒了，给我打下手。等吃完饭呢，还得干点活。这几天忽冷忽热，苗苗感冒了，我给老铁们露一手。嗨，嗨，嗨！哎呀，看看老蔫儿有没有劲儿？咋的？比娘们儿强。切点小葱花，来点姜。哎呦我的妈！8百辈子不整一回，媳妇儿真难受，给做点饭吃啊。做男人又猛，倒点大豆油。哎呦，我还说我大嫂子，搁那老些油。这日子你过去吧。下药，粘上了，快点冻上。哎呦，我大哥，搁那些油，豆角膏里头。你看大哥，这豆角你掐一掐，哪有你这整的？你懂啥呀？上这进屋把这翻面给我拿出来点，加点小馅，给你大嫂整醒了。膏里头，擦汤，扣上锅盖，一会儿贴大饼子。开锅了，煨大饼子。走你！哎，哎呦，大哥，这整点别的都。开锅！哎呦我的妈，这也没瞄准呢。哎，这家好，圆溜，走你！哎呦我的妈，你看这家真好，滴溜圆啊！再给媳妇儿整个小疙瘩汤，让她是热乎热乎，出出汗。看看老蔫这小疙瘩给你和的专不专业？哎呀！疙瘩下里，哎呦我大哥，你整这玩意儿能行吗？咋不行啊？撑冒你眼珠子都。那行，正好眼珠大一圈。搞里几个鸡蛋，开头，一锅出锅。哎呦，哎呀，这大饼子焦黄啊！哦。哎呀，真好！哎呀，真好！苗苗开饭了，苗苗起来呀！吃完饭再躺着，来来来，做好了，我还寻思一会儿我去做去呢。快来吧，整点热乎的发发汗就好了。来，今天正位给你了。哎呀，这有生之年还能吃出老蔫儿做的饭呢？那说的是啥话呀？小辈不说。大哥，是不是老蔫儿出马一个顶俩？来，大哥漱漱口。来一块顺牌汤，我也得干一块。你别说，我这手艺还真行，慢炖。我也尝尝我大哥的手艺。行啊，大哥啊。这带嘎大饼啊，真好啊！哎呀，你这吃钱比喊钱卖力多了，明天你使劲，
大哥，你天天让我吃又让我干啥都行。还别说，老年就是嘎达挺是味儿的。来，最后一口加点，预备睡觉。给嫂子点点关注。